屏东人一定吃过的老牌炭火烧肉。平日不限时，499烧肉吃到饱。通膨之后，看到这个价位，真的让人很开心哎！一起来看看里面还有什么惊喜吧。嗨，大家，我是 Q 酱。今天我们来屏东吃烧肉，这家是屏东开了20几年的老牌烧肉店，路过的时候都还蛮好奇的。走吧，一起进去看看吧。有定位吗？有。店内的座位有2区，这边是比较日式的木地板沙发式座位，另一边是西式的座椅。我们还蛮早来的，现在没有什么客人。他们的吃到饱分3种价位，平日有精选烧肉499，跟上选烧肉599。599的牛肉、海鲜种类比较多，还有火烤2吃。假日还有豪华烧肉999套餐，就是599的火烤2吃，再多加这11种选项。我们不吃牛，就选了499的吃到饱。他们点餐方式是用纸本画单哦，感觉好复古哦。好特别的，有鸵鸟肉。来看看自助吧，肉品海鲜是画单点，生菜沙拉、玉米、洋葱、青椒、菇类、百叶豆腐跟黑轮在这里拿哦。还有3种很新鲜的水果哦。需要的餐具也在这边自取哦。旁边还有烧肉蘸酱。接着是点心区，有2种年糕跟棉花糖可以烤，旁边还有附炼乳，白饭也是吃到饱哦。诶，这个是什么？蛤蜊汤，好香哦，很多蛤蜊哦。不要都捞到来看看饮料区，有汽水机、咖啡机。咖啡机是西雅图咖啡，品项有咖啡、奶茶跟巧克力。按照惯例，先来一杯咖啡吧。还有日式煎茶、冬瓜柠檬跟蜂蜜醋。来看看阿蜜拿了什么？水果沙拉、黑轮、洋葱，还有我们点的东西也都来了，有青葱猪梅花跟特级猪梅花，还有高级猪里脊。这是龙珠哎，对不对？是哦。还有德式香肠、酱烧猪小排跟沉香猪小排。来上点油就可以开烤咯。它这个真的是炭火的，里面有炭，对，有炭哦，但这个炉会有一点点热。食材放上烤网的吱吱声，真是悦耳动听，让人食欲大增啊！那一条路是什么肉？小排吗？对啊。画单点每一种一次最多可以点4份，我们一次点了好多种，有一点搞不清楚谁是谁了。难道那个上面绿绿的是塔香鸡肉吗？看起来是猪肉，是猪肉油。诶，龙珠放下去竟然会啾啾叫诶！我觉得它肉看起来很新鲜呢，而且摆得很漂亮。对啊，还不错哈，所以开那么久。肉的那个厚度也不错，看起来很好吃的样子。均衡的，还有烤香菇。强迫中奖，洋葱，加烤肉很好吃的。是这样子吃哦，是要加烤也可以啊，单吃也可以啊。它那个肉还有那个炭香哦，真的跟夜市烤肉一样，炭味很重，很好吃，很好吃，很香。那我看这个蛤蟆汤，蛤蟆的味道很浓，很鲜诶。这个是加奈会员招待的炒虾，1人1只。烤虾发出的味道好香哦！虾子很快的哦，你看那个一下子就变红色了。哦，这个味道真的超香的。这个猪肉挑战是什么猪肉？很好吃呢。阿蜜很会烤欧林皮，都没有超会搭，一点点而已。欧林皮很难烤哎，这龙珠哦很难翻面呢，它太小颗了，很难回去的。
有新鲜，炒虾，新鲜超巨大的黄瓜，对，它沙拉的黄瓜超大哎，但是吃起来是小黄瓜的味道，夹不起来。大黄瓜，不是大黄瓜，是酱烧猪小排，这个肉很好吃，已经有练过了。光吃那个烤香菇啊，加一点盐巴很好吃哎。对啊，再烤多一点，香菇很新鲜，东西都很新鲜啊，蛮肥的香。新鲜的食材沾点盐就很好吃了。那这种烤网烤起来肉好漂亮，你看，因为是碳吧。对啊，看起来很好吃。那个冰块好有一定要来一杯。对，在这里烤网旁边有点热。我们又加点了一些海鲜，有味噌鱼条、炭烧仿鱼、反粒贝，还有旁边那个白白的。烤一个很神奇的东西，花枝雕，好大只哦。你平常吃花枝有吃过这个东西吗？会烤起来跟蛋一样哦。我觉得烤龙珠好吃哦，龙珠很好吃。意外，我以为龙珠只能用炸的，在炒店都用炸的。这个好，它就硬掉了。真的哦，那这个可能不用烤很久。肉撒一点盐巴。这里的肉品都很新鲜，不会有奇怪的腥味。豆子盘装烤肉，好有在家门口烤肉的感觉哦。包一个生菜丝。烤肉包菜就是好吃。这个夹起来的触感有点难以言喻，怪怪的，然后咸咸。那你这个怎么知道它熟了没？应该熟了吧？这么软，肉嘟嘟的，很白纸，很像白纸的味道。你知道白纸吧？白纸就是软软的这样吗？对所以它烤完还是软软的。对，那有怪怪的味道吗？没有，就一个小卷的味道。小卷的味道，那应该也是好吃吧？还是会很香我不大喜欢那么软的口感太软了，，怪怪的。这好像北很贵，最好了，差那么多。这要蘸酱会好一点。但是应该属于加盐巴比较大。里面好软哦。对，有点不行。好奇怪哦。多撒了一点盐巴再吃一看。Oh my god！加多一点盐巴比较 OK。那这不是我的菜。这个也不是我的菜，太它的咖啡写西雅图的呢，咖啡机那边。味道还蛮好喝的，但有点像它西雅图那种3合1的粉泡的感觉，很甜。欢迎来到海旅小屋，这是刚捕上岸的板栗贝，客人要来一份吗？阿米尼表示，这个人疯了。知道熟了没？这个看不出来有没有熟，很嫩，好吃的。这个意外还蛮好吃的，很嫩哎，然后有那个海的鲜味、海味，你看还这样子好疗愈哦，真的好像来到那种海女小屋。以平常日来说，这样生意还不错哎。第一次在烤肉看到咸猪肉，我们屏东的烤肉摊都有卖烤咸猪肉，真的哦这么特别？哪有特别？这是原住民的吗？对啊，真的哦，这是纽澳娘鸡哦，奥娘，纽澳娘，都是香肠好吃。咸猪肉还蛮好吃的，可是要配饭，因为真的有点咸。你刚刚吃那2种鱼哪一种比较好吃？吃这一种，我只吃到味噌鱼，我觉得味噌鱼还蛮好吃的。我也觉得。对，味噌鱼跟龙珠。
大推。别人有推的味噌鱼条，真的味道会稍微有一点咸，但是蛮好吃的这个味道。炼乳可以自己倒，就是开心，外面都只有一点点。结果你也倒太多了吧？就是要炼乳啊。这年糕是日式那种年糕就是很硬的一块，然后等下会冒泡泡。棉花糖应该可以吃的，棉花糖要烤到焦蓬起来啊！有没有发现？有吗？你用缩时的话，你会发现它大很多。然后微微的啦。你看上面那颗跟下面那颗就差很多。哦，稍微烫棉花糖，有点微焦。哦，里面很融化掉。对，哦，蓬起来了，有点烫吗？年糕蓬起来了，快掉了，快要掉了。它烤一烤之后，有点硬口，里面怎么软掉了？里面怎么都一体耶？对啊，很好吃的。你看它在动，白色那个蓬起来，它是活的。它现在会动，看不出来吧？又更蓬了一点耶。现在这个颜色看起来好好吃哦。刚刚有一下突然间蓬起来了，一下子就扁掉了，剩一点点。还不错哎，年糕本身是没有什么味道，但是有点酥酥的味道。空心的冰淇淋，花苞型，绿色的，可惜。已经开始吃冰淇淋，看烤冰淇淋。烤冰淇淋，他满换的烤网就为了烤这个冰淇淋。哦，它一下就变色了。吐司梅。对，他说这个很容易烤焦，要一直翻。哦，你看，好可。哎，这边火力比较强哦，这边一下就焦了。炭火焦，哎，真的，这一移过来马上就焦，对，很有趣。好像差不多了哟。应该哦，还是它壳变硬了，所以我不大能分辨融化了没。你知道香草味，香草味。他说有时候也会有瑞士巧克力，那应该大部分都是香草。哇，你看好冰哦。真的哦，是一种冷热冰。冷豆冰，对，冷豆冰的概念。我这已经流汤了，不行了，它融化掉了。这是谁发明这个东西？我觉得跟炸冰淇淋感觉是一样的啊。很简单，但是吃起来就觉得蛮特别的。卡布的壳好好吃哦，比饼干壳好吃。非常感谢您观赏到最后，希望您会喜欢今天的分享哦。喜欢 Q 酱分享的美食，请帮 Q 酱分享给朋友一起看哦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打开小铃铛。